我认为适合就走咯，不适合我就是走咯。所以永远在设计股权的过程里面，一定要叫那个股东出钱，出多出少我们另外讲，怎样给钱另外讲，但是最好的战略就是他一定要用钱买。就举个例，假设你一个人跟一个人拍拖，他又不愿意出时间，又不愿意出钱，你相信这个人真的是爱你的吗？你相信如果他不出钱的时候，你认为他真的对公司很有信任吗？他真的会愿意跟公司走到尾吗？因为大家要记得，钱在哪里，心就在哪里。如果他不愿意出钱，他简直是告诉了你，我真的只是试看罢了的，我现在只是看熬啊，玩马，我认为适合就走咯，不适合我就是走咯。所以永远在设计股权的过程里面，一定要叫那个股东出钱，出多出少我们另外讲，怎样给钱另外讲，但是最好的战略就是他一定要用钱买。因为股权当你不用钱给人的时候，你的股权永远不会卖一个好价。然后呢，给 free 股权的人是永远最麻烦的，搞最多事情的人的。所以永远最好的战略，在股权的架构的战略，最好的就是叫他拿钱来买。这第一个战略，真的是没有钱，逼到办法也没有钱，你就借他股权。借他股权，我们什么叫借？借就是我们用欺股的模式。我先借你一个合约，就是讲你在公司继续赚的钱，可能可以从你的工资那里扣除一点，然后让我们未来可以买到股权。他必须要有付出啦，就没有付出不要相信他 ，OK？